民进党立委赵天麟宣布退选，高雄市第6选区谁来救火？深耕在地的多名绿营议员纷纷被点名，包含与赵天麟同属永延会的黄文义、4连霸议员郭建盟，还有黄捷，呼声也很高。由于第6选区涵盖了西子湾、爱河等观光重点区，因此观光局长高敏玲也被点名，但目前他们都说还没有收到征询。踩在街头挂联合看板，民进党拼2024总统，也拼高雄8席立委全雷打，赵天麟却没来得及挥棒，婚外情风波宣布退选，这个缺谁来救火？无论如何，民进党就是要赶快团结振作，然后把这席守下来。那至于人选的话，我相信党中央会有最好的安排。可以说不排斥啦。就是说，看看党中央的安排。今年正式加入民进党，黄捷先生报道，跨区代打，呼声最高，更上一层楼吗？没把话说死。同为新生代黄文义则是已经准备好，不管哪个位置，我们都准备好了，绝对会全力以赴。但老将郭建盟也义无反顾，是最有责任承担的人选再加上在经验上没有推责的。权利。黄文义和赵天麟同属永延会，郭建盟则是4连霸议员。30岁黄捷具声量，第6选区涵盖西子湾、爱河等观光重点区域。现任观光局长高敏玲也被点名，倒是选区内议员简焕宗率先表态：我不选。我自己觉得就是说，选民有交代我一些任务，我必须要去完成。代打人选多，但都说还没被征询。投票日剩不到3个月，临时换角，最大共识必须守住这一席。记者肖志远高雄报道。